音效来看啊，这个音效点到之后，如果我现在点这只小狗，它写播放音效，什么直到结束或播放什么音效，没有？我点这小狗，它预设音效这个 BARK 这个，没有？这个，好，因为这只狗的配的音效就是这个 BARK 这个声音，好，那如果点这个蝴蝶，这个蝴蝶你看啊，它写 POP，没有？因为蝴蝶配的是这个 POP 的声音。好，阿罗点这只恐龙有没有？播放音效，这个声音，啊，那你看这个恐龙，它音效这一个，那还有第二个，你看啊，第二个是 BIT，你可以点那边切换，选 BIT，然后再点它一下，没有？就咬东西的声音有没有？好，当如果说这边的声音都不是你喜欢的，你可以怎样？录音，没有？就像我们不是这样子有叫录音，啊，就会点这录制，那你就要接麦克风哦，对啊，麦克风哦。Hello Hello Hello Hello，开始录音了，没有？把我现在的话给录进来，然后把它停止录制，啊，可以先播放一下。Hello Hello Hello Hello，没有？开始录音了，录进去了，然后按储存，存进来了，多一个声音哦。所以我等一下声音选择就会